着101开到了 Ventura County， 感觉和 LA 好不一样的感觉。我们已经登船了，现在开始准备出发去 Channel Island。因为我们这次到的比较晚，所以坐在室内。船长说，在这个海面上发现了 handbag 金鱼。We're going to use that as our goodbye. To ride that pressure weight. So those of you on the bow with your phones out, right below the boat, you will see those dolphins riding that pressure weight. It's like a slip and slide. It will also ride our pressure weight behind. 我们到达Channel Island 了。嗯，感觉这几个凯亚可被困在海带里了。海带，这跟我吃的海带是一个海带。现在是4月份了，所以山上的野花都开了，还挺好看的。感觉春天是来 Channel Island 一个非常好的时候，又没那么热，然后花也都开了，草也都绿了。这个岛以前是一个农场，所以岛上面有很多农场的残留物，就摆在这供人参观。就是介绍的 hiking 的，你看这里还有hiking map 附带的，就别忘记拿一张这个地图，然后可以计划一下你的大概的 hiking 路线。然后我们这一次应该是去的这一个 trail， 这个 loop， 刚刚这个是 visitor center。这个 loop 的起点就在这个 visitor center 的旁边，有一条小路，它起点有个路牌，跟着路牌走就可以了。这刚走几步就开始喘了，但是这个风景确实很好，好美啊！那里就是我们登船的地方。我们现在到了 Carbon Point， 这个可以眺望一下这个海岸线。发现一只好大的乌鸦，让我想起了那个《冰与火之歌》里的乌鸦先知。它都呼应你了。那个小山峰就是我们刚刚在的 Carbon Point， 然后现在顺着这个路继续往前走。
这里的水都好清澈，然后这个船好像是带着卡亚克过来的，可以下船就直接在这里划小船。我们刚刚就是从这里下来的，从山中间下来。这是 camping ground 区大家的帐篷。我们的 trail 结束，又回到了 visitor center。准备进去打卡一下那个 national park 的盖章。这个就是盖章的东西，他会准备这个印章上面会有日期，然后工作人员就会调成当天的日期，然后一般都会有2到3个印章吧，这里还有一个印章，就是印出来的东西不太一样。这个就是那个 National Park 的 passport， 然后这里就所有的 National Park 都在里头，然后就找到那个你现在在这个 National Park 的分类，然后就可以盖章。像这个是我们去 Zion 23年9月4号，然后它有几个章我就盖几个章，都盖上了。我已经盖好了4月11号2025年的 Channel Island National Park。可以哦。哦，这是那个小狐狸。这只小鸟一直跟着这个小狐狸，他们俩一定是好朋友。下午4点了，我们来码头排队等船。我们这一次回程坐在了2楼。还好2楼是有那个棚的，所以就不怕被晒。拜拜 Channel Island。回到岸上了，1个小时的船，睡了一路。这个就是check in 的地方，然后这个岸边上都是停车场，所以停车毫无压力。然后我们迅速来到了 Southern Ox 的湘菜餐厅洞庭春。这个是红烧肉，就是一般，米豆腐好吃，然后葡豆角肉末很下饭，红菜苔也好吃，烤鱼味道也不错，可能因为开在白人区，味道整体都不算太辣。我们今天要来的就是这家 Elf Cafe。这个小店的环境特别好，刚进来的时候这个窗帘是拉着的，因为早上光线比较亮嘛。然后我们坐下来之后，有个老爷爷就过来专门帮我们把这个窗帘打开了。我点的是一份沙拉，然后这边点的是一份汉堡。这个巨大的生菜切了我好久，味道很好，就是他们家 lunch menu 选择非常的少，所以我们决定下次晚餐再来。感谢这边汉堡的投喂，汉堡味道也不错。已经全部光盘了，太饿了。
餐厅在 Sunset Boulevard 上，所以吃完饭在街上逛一逛。上看到这家店多巴胺穿搭，就是颜色非常丰富，也很可爱。再往前走，看到了一家蜡烛店 PF Candle， 非常多的 candle 的选择。后来我了解到，那个周天他们貌似有活动，可以带空的蜡烛罐，然后来换一个小的仙人掌。我们最后决定买一盒这个甜木质香，是另外一种香，它是做成这种圆锥形状，还蛮酷的。然后我们又来到了一家酸奶店，然后这里的 topping 选择非常多。然后也不用额外加钱，只要能够放得下。这是我们最后的成品，已经被舔过了。有2颗大芒果已经被我吃掉了，因为它真的化得好快啊。店的后面有一个小小的后院，可以让你在这坐着吃，然后休息一下，还挺好看的。逛完街，我们又来到了吃茶3000，周末就是必须得喝奶茶。这是芒果绿茶，这一杯是新出的，叫凤梨蜜冰茶。不好吃，傻妹。刚刚在大华满载而归。这天就是 Supermarket Day。最后鱼太大了，然后这个蒸锅太小。大家平时会吃这个菜吗？这个菜青江菜还挺好吃的，但是每次掰这个青江菜，这个里头总是会有很多小虫子，就挺恶心的。在煮的是鸡胸肉，然后准备做一个手撕鸡胸肉。就蒸了10分钟，这个鱼尾巴就翘起来，它活过来了，朋友们，吓死！欣赏下我的鱼，等待淋油的状态，这边在烧油。今天的晚餐就是这一大条鲤鱼，然后手撕鸡，这个料在这儿，然后还有一个辣味小白菜、青江菜，配米饭。然后今天的下饭剧是王宝强的《骑士》。Ven a bailar esta bossa nova, ven a escucharla junto al fuego cerca de la piscina. Si quieres ser mi mejor amiga, ven a echarte una siesta a la sombra. Cuéntame todo lo que te pasa. Mañana será un nuevo día. 这个就是它烧完之后的样子，跟烧之前的形状是一模一样的。Cuéntame todo lo que te pasa. Mañana será un nuevo día, porque aquí está la auténtica España.